是一个可以将机甲与神话人物相融合的世界。而被誉为最废机甲师的我，却创造出了数百台神话机甲，其中有远古4大圣兽机甲和3头6臂的哪吒战甲，以及拥有赤红之力的太阳神甲。而原本的我只是在家中打着游戏，不料却意外穿越到这个世界和我同名的人身上。随后我在整理过记忆，得知这幅躯体的主人名叫向风，毕业于皇家机甲学院，在毕业5年后始终无法制造出英灵机甲，最终在郁郁不得志之下直接命丧黄泉。但我明白，其实向风的机甲制造能力不错，唯一差的就是给机甲复灵这个步骤无法完成。但是这个步骤恰恰是机甲制造最关键的步骤。这个世界是有英灵存在的，只要制造出来的机甲能得到英灵的认可，英灵便会附着到机甲上，给机甲提供更高的性能以及更多的能力，也就是机甲复灵。同时这个世界一直流传着一句话，有英灵附着的机甲才是真正的机甲，没有英灵附着的机甲都是残次品，并且这里除了机甲之外还是一个末世世界。现在人类和怪物分别占据一部分土地生存，怪物占据了这个星球 80% 的土地，而人类占据的只有 20% 而已，并且这还是没算海洋的情况。海洋完全是怪物的天下，至今还没有人类敢在海洋中驻留。这 20% 的土地又被分成了56个区域，每个区域分别对应着一座避难所，越是实力强大的避难所，序列号就越小，而我现在所在的就是第55号避难所。在这里，向风用之前的积蓄购买了一个非常小的铺子，给人做点修理机甲的工作，赚点生活费。在接受完向风的知识后，我明白不管在哪里生活，想要生活的好就必须得有钱，于是赚钱就成为了我的首要目标。第二天整理完店铺后，我开始思考要怎么样才能使机甲复灵。突然一股知识涌进脑中，英灵选择机甲有2个前提条件，一个是机甲要能有承受住英灵力量的框架，另一个是机甲的构造要能发挥出英灵的能力。只有这2个条件都达到了英灵的标准，才会得到英灵的关注。所以想要制造复灵机甲，制造的工艺固然重要，创新也不容忽视。这时突然传来一阵敲门声，请问这里可以修理机甲吗？门外一个清脆的声音响起，可以修，但要看具体情况。我闻声从店里走了出来，外面站着的是一个少女，一看就是美人胚子。少女继续问道，战族1号也可以修吗？听到战族1号这4个字，我愣了一下。战族是这个世界的警用机甲，而1号是警用机甲最初始的型号。以前1号避难所颈部使用的应该是战族3号，55号避难所虽然比较弱，但也应该普及了战族1号的进阶版本战族2号才对。一架颈部专用的机甲，哪怕是淘汰型号也不会卖给外人。眼前这少女如果不是颈部的人，那就是机甲来路不正。抱歉，我不会修来路不明的机甲，你误会了。我叫江雨晴，是55号避难所第3警部的警员，要维修的战族1号是我们警部用的机甲。听闻我诧异的看着江雨晴，警部还用战族1号吗？机甲在哪？我要先看看情况才能确定我能不能修。江雨晴听闻笑了，机甲就在警部仓库放着，我们一起去看看，同时你也可以确认一下我的身份。行，那就走吧。我并没有犹豫，在路上通过女孩得知，不是他们不想用战族2号或是战族3号，实在是条件不允许，并不是他们没钱买，而是没有合适的维修人员。型号越高的机甲代表着越先进的技术要求，也就对机甲制造师的技术要求越高。55号避难所的序号太靠后了，所以根本就没有人才维修。很快我们2个人便来到了一个旧仓库跟前，打开大门，映入眼帘的一共有16架机甲，其中2架战族2号，剩下的都是战族1号。江雨晴指着面前的一台战族1号说道，就是这一台机甲需要修理，他在一次和丧尸怪的战斗中被击中了红心，然后就无法启动了。听闻我沉默了一下，红心是机甲的芯片，也是机甲身上最关键的一个东西，这东西如果坏掉了，机甲就可以报废了。不过我虽然心中已经可以认定故障所在了，但还是决定要上去看看，万一丧尸怪的攻击力并不强，说不定只是破坏掉了机甲链接红心的线路。紧接着我跟着记忆的指引，很快就找到了机甲的红心处，只见红心已经完全坏掉，并且坏得非常彻底，肯定是修不好了。而我能提供的维修意见也只有一个，将这台机甲报废，然后重新购买一台新的。反正战族1号也是量产型的非复灵机甲，并没有多么珍贵，甚至如果材料足够，而且有官方的制造授权，我也能在几天之内制造一台出来。而江雨晴听闻却咬着下嘴唇说道，真的已经不能修了吗？哪怕只是临时的修复呢？听闻我面无表情地说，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不建议进行修复，更换红心就可以。你提供红心，我给你更换，只收一点手续费就行。江雨晴听闻情绪有些低落，可是还有10天时间就是3成大笔了，就算是购买新机甲，10天之内也不可能运过来啊。这是54号、55号以及56号避难所之间的一个机甲比赛，要求是16架机甲进行对战，最后以排名来决定城外的矿藏归属。听闻我瞬间明白，原来是菜鸡互啄，因为这3个避难所是这个世界中最弱的几个，就连怪物都不愿意耗费太多精力。随后我问道，这个比赛只让使用战族机甲吗？江雨晴摇了摇头，机甲的种类不受限制。听闻我直接黑脸，那另找一台机甲便是，为什么要死磕这台最初级的战族1号啊？不料江雨晴却一脸焦急，55号避难所里面能够战斗的机甲就只有眼前这16台机甲了，但在昨日由于和丧尸怪战斗失手，导致机甲红心被毁，如果连这台机甲都修不好，他们连16台参赛的战斗机甲都凑不出来，而按照比赛规定则被认定为直接弃权。然而这时江雨晴的弟弟江雷走了进来，大不了征用一台农用机甲，让我来开农用机甲进行战斗。
见状，我思考片刻后表示，怎么说我也是55号的人，你们准备好资金和材料，剩下的就交给我了。江雨晴听闻瞬间转悲为喜，好，我们立刻签订协议，你需要的材料列给我，下午之前我就送去你的店里，不过你要抓紧，我们只有10天的时间。回到店里，我将改造需要用到的工具全都准备好。中午刚过，战族1号就被送到了店中，配套而来的还有一大堆配件和材料。此时我心中有一个大计划，或许可以将这台战族1号当成我来到这个世界制造的第一架复灵机甲。随后我根据原身体主人的记忆找到了一本破旧的书，其中记载的一个英灵则让我眼前一亮。机甲丧门神，英灵暴血，高716米，重965吨，等级第2代机甲，武器丧刀，能力鬼哭斩。见状，我瞬间明白这是《水浒传》里面的人物，他怎么会是英灵呢？难道英灵也是从其他位面来到这个世界的吗？但很快我又把目光放在了改造机甲上面。战族1号属于1代机甲，丧门神机甲却是2代。虽然自己加强一下可以将其改造成2代，但关键问题是战族1号的骨架太小。如果想要将战族1号改造成2代机甲，必然要对它的骨架进行再次压缩，以增加机甲结构的强度。可是，在面对这个世界动辄就几十米高的怪物时，战族1号6米的身材已经非常矮了，再压缩一次，怕是跳起来都打不到敌人的膝盖。但突然我灵光一闪，想到了一个人，易微星、矮脚虎王英，并且这2人实力上也差不多，说干就干。于是，在折腾了几天后，机甲从原本的6米变成了4米，但是裸机的重量却由原本的7吨变成了8吨。不过在速度和弹跳能力方面，我给它加强了一些。为了配合英灵的战斗方式，我也给机甲做了一个武器。我舍弃了战族1号原本带着的重剑，直接选择了一根长棍，它是由一种特殊金属打造而成，长5米，重1吨，立起来比机甲的身高还要超出一些，也算是一把重武器了。紧接着在红心安装完成后，我迫不及待上前启动了机甲，随即一个虚影就出现在机甲身后。复灵成功！见状，我连忙登录机甲，开始查看其通过复灵得来的能力。下一秒，英灵的信息就进入了我的脑海中。英灵矮脚虎，能力提升机甲速度与弹跳能力，附带技能猛虎跃剑。紧接着我就发动机甲，但仅仅是挪动了一小步，我就感觉心脏仿佛要被压碎。看来没有经历过专业训练，不要轻易尝试。随后我立马将电源切断，机甲也停了下来。突然敲门声响起，我明白今天是第7天，估计来的人是江雨晴。开门后，外面的人果然是他，但除了他和江磊之外，还有一个我没有见过的中年男人。中年男人上前来跟我打了个招呼：“您好，请问是向风大师吗？我是55号避难所警部的总长，同时也是雨晴和小磊的父亲，我叫江北。”打完招呼后，我就将机甲已经改造好的事告诉了他们。下一秒，矮脚虎就映入了江北的眼中。江雨晴瞪着眼睛，一副不敢相信的模样。我那么大一个战族1号，怎么成了一个矮冬瓜？然而江雨晴在听完我的讲解后，竟迫不及待地进入了机甲驾驶舱。但突然江雨晴却有点口不择言。江北连忙关切道：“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吗？”老爹，这竟然是一台复灵机甲！江北听闻瞬间激动地握着我的手，看来向风大师现在已经晋级成为高级机甲制造师了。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能否用这台机甲和怪兽对决，实地测试一下呢？正好我也想知道这台地虎机甲的威力有多强。于是地虎机甲就被运送到了城外的一片缓冲区，这里有一些弱小的怪物存在，同时也有专门猎杀怪物的荒民。猎杀怪物非常危险，但是收益也很高，如果运气好，有些怪物的身上还会有一种晶体，那是制造机甲能源的核心材料。但我不理解的是，要和怪物进行战斗就必须使用机甲，但是55号避难所只有警部和军方手里才有机甲，荒民难道用农用机甲去跟怪物进行战斗吗？结果下一秒我就看到荒民们驾驶了4台农用机甲在群殴一只怪物，那是一只最弱的丧尸怪，体型一般在3米以上，擅长使用带有剧毒的爪子进行攻击，但这种攻击对于机甲来说根本就发挥不了作用。江北见状瞬间提议，我们也找一只丧尸怪来测试机甲性能吧，毕竟负责驾驶机甲的是他的儿子江磊，还是要保证自身的安全。随即我回头看了一眼围杀丧尸怪的战斗已经步入了尾声。不过就在这时候，突然一只怪物从一个隐蔽处冲了出来，直接就奔着在围杀丧尸怪的一代矿工冲了过去。江北瞬间惊呼，是迅捷尸怪，他的动作十分敏捷，擅长使用牙齿和爪子进行攻击，一般人很难用常规枪械攻击到他。此时一代矿工的驾驶员还没有反应过来，迅捷尸怪已经跳到了他们的背后，一出手便是直奔一代矿工的能源核心去的。2次出手直接废掉了2台一代矿工的能源核心，能源核心受损，一代矿工和废铁没有什么区别。江北微微皱起了眉头，看来这个怪物已经有了智慧，不除掉他以后肯定是个麻烦。然后他拿出通讯器就准备通知军队过来。见状我立马按住了江北的手说道，等等，这不是现成的测试对象吗？江北有点犹豫，迅捷尸怪的实力要远超丧尸怪，测试的时候万一自己的宝贝儿子出现意外怎么办？但江磊却很有信心，直接以最快的速度爬进了驾驶舱，然后将机甲启动朝着战场跑去。此刻迅捷怪已经完全破坏了4台一代矿工的能源核心，正要去攻击驾驶舱。就在这时候，江磊驾驶着地虎机甲冲了上来，直接一棍子当头劈下，迅捷尸怪瞬间闪到了一旁，凶狠地朝着机甲嘶吼起来。我摇了摇头，动作幅度太大，不然能够趁着怪物不注意偷袭成功的。下一秒，江磊控制着地虎和迅捷尸怪纠缠在了一起，他明白在力量和防御上地虎要远超出对方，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保护好自己的能源核心。不过在隐藏机甲的弱点方面，我已经提前设计好了，地虎的能源核心完全隐藏在机甲的身体中，如果对这台机甲的结构不熟悉，从外观上根本找不到弱点的所在。现在地虎和迅捷尸怪进行缠斗，就是江磊在利用机甲力量和防御上的优势，近距离压制对方，不让他有腾闪的空间。
怪物中有不少智慧很高的，但是迅捷尸怪显然不包含在里面。面对姜磊的缠斗，迅捷尸怪虽然在依靠自己的敏捷对地虎进行攻击，但他根本没有发现自己能够利用的空间越来越小，而且身上的伤越来越多。江北看到眼前的情况，笑呵呵说道：“小磊要赢了。”下一秒，姜磊就控制着地虎用出了机甲唯一的一个技能——猛虎跃剑。随即，姜磊大喝一声，然后高举风雷棍，朝着迅捷尸怪的脑袋就是当头一棒。然而，在解决了迅捷尸怪之后，远方突然传来了一阵神秘的嘶吼声，